如果你在做字幕的时候呢，是在同一个资料夹或是在同一台电脑上，你储存的最后一次的字幕，我们可以直接开的字幕，好，看一下哈，开启字幕，然后呢，比如说这是我最后做的这个字幕，我点它开启。开启的时候，它会问你是否载入相关的连结。如果你按是的话，它就会把上一次你的影片跟音效一起带进来，这样你就不用再做3个动作。好，这样子你就可以一次都带进来了。